这些移英港人如今在英国是二等公民，想回香港又面临证件难题，最终成了两头不是人的浮萍，真正的一根筋两头堵。移民英国5年后悔了，中产月薪从14万变成1万，港人悲诉活着很累。同志们，先给大家念一句扎心到骨头里的话：移英将近5年，好后悔移民英国，活着呀好累呀。但是已经找不到回头路，想回头可能已经是100年之身。这话也不是我编的，是最近Threads 上一位港人博主的肺腑之言，短短几句话戳中了上万移英港人的泪点，也炸翻了全网舆论场。今天咱们不聊虚的，就扒一扒这起史上最亏移民背后的真相。那些当年揣着 BNO 护照卖楼裸辞奔英国的香港中产，为何5年后沦落到月薪仅1万多港元？英国化的高福利永居梦到底是馅饼呢，还是陷阱？一个个口号背后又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难度？先给大家交个底儿，本期视频我会从梦幻破碎的真相、进退两难的痛点、古往今来的启示、实打实的破局之路4个部分，把这事儿掰开揉碎了讲，保证你看完之后对移民2字有全新的认知。卖楼辞工不远洋，一纸承诺做行囊。5年风雨人先老，回首青山已断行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友记，我是大钊。要讲清今天这出大戏得先回溯5年前的那场移民狂欢。2020年，英国推出 BNO 5+1移民计划，当时的宣传可以说把饼画得比月亮还圆。住满5年拿永居，享受免费医疗 NHS， 子女免费教育，人均收入碾压香港。这话一出来，多少香港中产动了心。当时的场景像极了《战国策》画蛇添足的闹剧，本有安稳日子的人，偏要追逐那场虚无的额外福利。据统计前后共有 16.6 万港人奔赴英国，其中不乏月薪5、6万的白领，手握房产的中产。他们辞掉稳定的工作，卖掉香港的物业，带着全家积蓄以为踏上了通往天堂的路。那位 Threads 的博主就是其中之一。他在贴文里回忆10年前他在英国读书时 NHS 还没崩，医生能即日或旭日接诊，经济向好，整个国家透着一股欣欣向荣的劲儿。这记忆成了他移民的定心丸。可他忘了吕氏春秋里早就告诫，时移则事易，事易则情变。10年光阴，一个国家的根基早已物是人非。英国当时为何要抛出这个计划？说白了，不是出于情义，而是把这些港人当成了移动提款机。签证费、健康税逐年上涨，光是办理 BNO 签证的费用，一户家庭就要花上数万港元，更别提每年必须缴纳的移民健康附加税。这些人以为是去享受福利去了，殊不知从踏入英国的那一刻起，就成了被收割的对象。接下来看痛点暴击从月薪14万到1万，5年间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如果说当年的移民是盲目跟风，那5年后的生活就是现实给的连环逼斗。那位博主的经历不是个例，而是绝大多数移英港人的缩影。咱们从3个最扎心的痛点逐一拆解。第一，收入暴击，中产变底层，月薪缩水近 80%， 这是最核心的绝望。在香港他本有一份好工作，老板还劝他考更高的职位，按正常发展，现在月薪至少6万。10年后甚至能冲到12至14万，妥妥的中产生活。可移民英国后他只能找到扣税后月薪不足2万港元，甚至只有1万多港元的工作，连当年的零头都不到。注意是港币，不是英镑、欧元。有人说英国工资低，但物价也低，大错特错。我给大家看一组数据英国统计局显示，2025年通胀率平均达 2.8%， 虽然略低于预期但核心通胀仍高达 3.5%， 远高于英格兰银行的 2% 的目标。更要命的是食物、能源、交通等生活必须开支年涨幅普遍超过 4%， 而2026年4月即将上调 4.1% 的最低工资，不过是通胀补贴，根本追不上物价上涨的速度。这位博主直言，所谓加薪只是让你勉强站得住，而不是向上流动。这话戳中了本质。
在英国呀，普通移民大多只能做洗碗、端盘子、仓库分拣的体力活，哪怕你在香港是金融精英、职场白领，到了这里啊，也只能英雄无用武之地。左传有云：“量力而行之，其过先矣。”当年盲目辞工卖楼，没有认清自己在异国的竞争力，如今陷入高不成低不就的困境，也就不足为奇了。更讽刺的是啊，英国的税收政策更是雪上加霜。有网友吐槽，看似每一次加薪，但是物价税项涨得更猛，相当于变相被减薪，多加班1个小时就多交1小时的税，简直是多劳多失。这种情况下，月薪1万多港元，在英国连基本的生活都难以维系，更别提复刻香港的中产生活。第二，福利崩塌， NHS 神话破灭，走廊医疗成常态。当年英国宣传的免费医疗 NHS 是很多人移民的核心动力，可如今的 NHS 早已不是10年前的模样。就在今年1月，英国多家医院因冬季流感、诺如病毒爆发，宣布进入了危机事件状态，病床使用率上限，医务人员短缺，走廊诊疗成了常态。也就是说你去了医院，很可能要躺在走廊里接受治疗，还未必有医生搭理你。英国皇家急诊医学会估算，仅英格兰去年就有超过 1.6万人因为无法及时入住急诊病房，治疗延误而不幸离世。那位博主感慨，10年前看病能忌日或续日，现在 NHS 崩了，小病拖大病，大病只能听天由命。这哪里是福命，分明是拿生命赌运气。黄帝内经说，上医医末病，中医医预病，下医医已病。一个健全的医疗体系本该是守护生命的底线，可如今的 NHS 连医已病都做不到，更别提医未病。那些个当年为了医疗福利移民的人最终发现自己换来的不是安心，而是无尽的等待跟绝望。第三，身份困境，永居梦碎了，成了两头不靠岸的扶贫。如果说收入跟福利的崩塌是经济暴击，那就是精神死刑。2025年，英国首相斯塔默推出50年来最严格的移民改革，给 BNO 移民加了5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条件：英语达 B2， 年收入12570英镑，完整报税记录等，直接打碎了90%人的永居梦。这些人在伦敦街头抗议可英国政府根本就置之不理，冷处理到底。这时候他们才恍然大悟，自己不过是英国政府用完即弃的棋子。《史记·秦始皇本纪》里记载，齐人毛焦劝谏秦王时说：“秦方以为天下为事，而大王有迁武太后之名，恐诸侯闻之，由此背秦也。”英国如今的做法正是丢了信誉2字，可这些被抛弃的移民却成了最大的牺牲品。更惨的是他们想回头，却发现连回家的路都被堵死了。早在2021年，香港特区政府就宣布 BNO 护照不能用于香港出入境，也不被承认为身份证明。当年很多人移民时要么把特区护照弄丢过期，要么加入英国国际化，误以为失去香港永居身份，连身份证都没带，想补办特区护照要提交一大堆材料，等上好几个月。那些参与过黑暴被国安处通缉的人更是连补办资格都没有，成了无家可归的逃犯。论语子路有云：“名不正则言不顺，言不顺则事儿不成。”身份不明，步履维艰。这些移英港人如今在英国是2等公民，想回香港又面临证件难题，最终成了两头不是人的扶贫，真正的一根筋两头堵。正如 Threads 博主所说，回头已是百年身，再想回到过去早已不可能。第四，心态失衡，民主的幻象抵不过生存的疲惫。最让人唏嘘的是博主那句灵魂拷问：自由民主制度真的很重要吗？当年很多人移民英国，嘴上喊着追求民主自由，可5年下来他们没感受到权利被尊重，只感受了生存的疲惫。李大钊先生曾说，凡事都要脚踏实地的去做，不驰于空想，不骛于虚声。那些被民主自由的虚声迷惑的人，忘了生活的本质是安稳度日。英国所谓的民主解决不了他们的低薪、通胀、医疗困境，所谓的自由不过是他们在异国他乡孤独地承受一切苦难罢了。有网友分享，在英国住了5年，身边的港人大多沉默寡言，不少人患上了抑郁症，没人脉，没归属感，连吐槽都找不到知己。这种精神上的孤独比物质上的匮乏更折磨人。
增广贤文里说：“在家千日好，出门万事难。”这句话呀，他们用5年时间付出了惨痛的代价才读懂。古今对照啊，历史早已给出了答案，为何还要重蹈覆辙呢？看看这些移英港人的困境，清朝图尔固特部的东归壮举。当年图尔固特在沙俄受尽压迫，首领沃巴西毅然决定举族东归，历时8个月，冲破多道险阻，17万人最终只剩6万。他们从未后悔，因为他们知道故土再难也是自己的根儿，异国再富也是寄人篱下。反观这些移英港人，他们放弃了自己的根儿，去追逐别人画的梦，最终落得如此下场。这背后是对现实的误判，更是对故土2字的轻视。晏子春秋有云：“橘生淮南则为橘，生于淮北则为枳。”环境变了，人的境遇也会变。你在香港是中产精英，到了英国可能连基本的生存都成问题。不是你不够优秀，而是土壤不对。再说说战国时期的苏秦早年周游列国，屡屡碰壁，穷困潦倒到回家乡，被家人嫌弃。后来他发奋读书，配6国相印，衣锦还乡，家人皆敬畏有加。苏秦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与其背井离乡去异国他乡挣扎，不如在自己的土地上生根细作。香港作为国际金融中心，机会本来就比英国多得多。那些当年留在香港的人，如今大多事业稳步上升，月薪早已突破6万，跟移英港人的境遇形成了鲜明对比。还有秦王嬴政的故事，当年他迁母太后，处死27位劝谏者，毛娇冒死进谏，说他有不孝之行，有桀纣之志，若不改过，诸侯必背离秦国。嬴政幡然醒悟，迎回太后，挽回了秦国的信誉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人不怕犯错，就怕犯错后不知悔改，更怕连回头的勇气跟路径都没有。那些移英港人如今虽然后悔，但只要找对方法，未必不能重新开始。首先认清现实，放弃幻想，不要被高福利永居梦的宣传迷惑。任何国家的福利都有前提，就像英国的 NHS 早已不是神话，通胀压力远超想象，这些都需要提前做功课。最后珍惜故土，扎根成长。李大钊先生曾说：“青年者，人生之王，人生之春，人生之华也。”年轻人有追求更好的生活权利，但不要盲目跟风移民，忽略了本土的发展机会。香港、内地的发展速度有目共睹，只要肯努力、肯生根，一样能实现中产梦想，过上安稳幸福的生活。人生没有回头路，但有重启键。那位 Thresh 的博主说：“回头已是百年身。”这话虽悲，但并非完全没有希望。就像图尔固特部，哪怕付出巨大代价，也要回到故土；就像苏秦，哪怕穷困潦倒，也要重新振作，最终实现人生价值。对于那些移英港人来说，无论是回流香港，还是留在英国，只要放下执念，脚踏实地，就一定能找到属于自己的生存之道。最后送给大家一句杜甫的诗：“艰难苦恨繁鬓霜，潦倒新停浊酒杯。”生活的艰辛人生的遗憾，或许会让我们白头，但绝不能让我们停下脚步。愿每一个走在迷茫中的人都能认清现实，找准方向，哪怕前路坎坷，也能披荆斩棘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